关股市哦，今仔一开盘，就伫台积电 ADR 的带动是大起126点哦，台积电上悬嘛起到895块，大盘嘛冲破22000点，又搁创新高咯。另外，苹果公司昨嘛发表人工智慧的技术应用，那么做伙来看卖。现在美国标普、纳斯达克指数收悬，加上台积电 ADR 拢起来，鼓励台北股市早盘大起116点开出。台积电继续发挥强烈支持盘面的效果，上悬到895块，起16块，做空大盘冲起22003点新高点。苹果概念股也反映 AI 题材利多大起。但股为今年3月7日第一摆达到20000点大关了后，指数就继续攻起来，连续到21000点甲22000点的新的目标。业绩展望相当强劲所以台积电今天续涨的情况之下，带动大盘指数，这个鸿海啦这个玉晶光啦新日新这一些这个瓶盖的一个股票表现其实是不错的。分析师认为，虽然这礼拜市场会聚焦伫 FED 的利率决策甲会后的声明，目前来看，主席鲍威尔立场较偏向鸽派，若无伤过激进的发言，对刷入去股市冲击有限。苹果全球开发者大会 WWDC 伫台北时间11透早开始，会中正式宣布将 Apple Intelligence 平台整合到 iPhone、iPad 甲 Mac 的新作业系统当中，搁导入 ChatGPT 到 Siri， 也强调人工智慧专注伫应用定性整合甲安全运输。Draws on your personal context to give you intelligence that's most helpful and relevant for you. 国内产业分析师认为，包含微软甲Google等科技大公司，拢陆续将生成式 AI 技术导入各自的产品，最后苹果 AI 动向正受到各界关注。即马发表会了后，对相关大厂供应链的带动将有帮助。其中的话，又以台积电或者是鸿海以及苹果相关的供应链来讲，当然会是一个所谓的业绩能够持续维持的保障。不过，分析师也讲，目前虽然陆续有手机大厂将 AI 导入手机不过实际上也是多开始，拢还未成熟的阶段。要讲未到是杀手机的应用，安尼功能加入了后，是不是能带动新一波的换机潮？依然爱个观察。记者综合报道。